想不到现在才9点钟，就这么大太阳了。再带一些窗帘轨道，这个窗帘轨道多余的是之前改房子时候用的。问了之前帮我拉沙子的，他给了我一个地址，然后我现在到了沙场。我就是买这种粗沙。这边有个铁皮房子，里面应该有人的，不像昨天找不到人买。已经到饲料场了，后备箱装了4袋这种粗沙子，现在要把它卸货下来，很重啊，刚好可以装4袋，装5袋就没办法了。我现在要做的就是把这个水泥填平，把这个水泥的高度填到这里，这样洗澡的时候就可以下水了。早点弄好，因为下午迟一点我要给它收平，要干一点才收得平一点。然后我抓紧干活了。现在到了2包沙子，我估计2包不够用，我先用2包吧。洋锹、泥瓦工的工具我也有，这样就干活方便，什么时候想用就拿来用。这个是费体力的活，搅拌水泥了，戴个口罩，这种口罩太闷了，不想用。还是用这种吧，我怕自己吃灰，现在全副武装，因为水泥的灰尘很大。好，开始，这样的感觉还挺帅的嘛。这淋浴的地面我已经抬高了，之前这个完全是在上面的，现在跟这个水泥地差不多平了。等水泥地干了之后，我把口再稍微切短一点就可以用了。但是还剩下这么多，不知道干嘛用，再想想吧。把这个框架给做出来，像这样用木头包裹着有点难看，用水泥弄吧。跟这边也有高低差，不好看。这是之前的龙骨，这样露出来也比较难看，用水泥看起来会跟地面更加协调一点。因为地面也是水泥嘛，那我干脆都用水泥弄了。现在我这外面缺一个挡水条，虽然到时候用浴帘会挡住一些水分，但是水会往外面走，所以我准备加一个这个放在这上面，横着过来变成挡水条。刚好我这个货架这里有个凹槽，卡到这个水泥下面，刚好。开始把它锯短一点了。锯这个铁的东西需要用我的一个切割机。好，用这个切割机来切。我这台切割机是切木头的，切这种金属的需要这种砂轮的，用砂轮来切。我现在这个淋浴房的挡水条也做好了，就是这个白色的，边上的门槛也用了多余的水泥做出来，这个板子到时候都要拿掉的，这样整体性就好看一点。还有洗水池这个边上本来不做的，但是水泥多出来了，我就放这个位置，把它稍微垫高一点，这样子这个位置我可以放移动马桶，就是房子上专用的移动马桶。本来我这边上的楼上也有卫生间的，但是我这个位置还是给它预留出来，因为水泥反正多的嘛。可能大家会问，干嘛不整体把它抬高呢？只有那边抬高，这里不抬高，因为水泥不够了。我3袋沙子用完了，多了1袋放着以后用，但是水泥只有1包，因为水泥是之前买的。好了，我现在开始把这个位置弄平，等下午再收一下就可以了。进卫生间这个门，我准备用帘子给它弄，就是这个我早上露台带过来的，以前放房车上用的，我准备把它装在这个门上面。这里是木质的，很容易
吃住，用自贡螺丝就可以了。本来这种窗帘都有顶装或者侧装的配件，但是我喜欢粗暴一点，直接在边缘打个洞，用自贡螺丝吃住那个木头就好了，这样子也比较隐蔽的看不出来。那么开始处理了。这个轨道已经装好了，很容易装。这个帘子也是之前我工作室的，是一个桌布，我准备拿它做帘子。本来前几天阿妹收拾房子，准备把它丢掉的，还好又被我保留了下来，看看我怎么利用的。同样还是用最省钱的方法，用这种挂钩穿一下就行了。大家看一下，我这个帘子已经挂好了。你看这个布，阿妹都想要丢掉，不是挺可以的吗？宽度刚好，长度短了一点，不过无所谓了。如果拖地反而不好，而且这个风格跟我这个旧的风格还是有点搭的。等卫生间的水泥干了之后，我再进去把里面再装饰装饰，因为现在里面的墙面还是比较脏的。还有这边为什么我用轨道不用麻绳呢？因为卫生间的使用频率很高，用麻绳很不方便。像这种麻绳，我左右拉是比较不舒服的，只能掀开再拿东西。因为我足下这个位置，反正使用频率不大，我就用麻绳。现在这个水泥有些干了，我要开始收了，把它抹平。好了，现在已经抹平了，准备收拾收拾回家了。拜拜，喜欢我的视频朋友们。请关注我，记得3连哦。